11页这个哈，这个叫 SOHO 族群的工作室风水。那你要有一个观念哈，什么叫 SOHO 族？就是那种自己一个人嘛，自己一个人啊，然后成立一间什么公司啊，或工作室啊，或什么这样子哈。那重点是这一种的，通常他都在他的办公室或公司啊，会待很长时间，因为他是一个人的嘛，一个人他就是要什么都做啊，哦，所以你要有观念哈 ，SOHO 族的在工作室的时间，可能比一般上班族的在公司的时间还要长，所以这个地点哈，这工他办公的地点就比一般的人还要重要啊。你看这个你自己看呐，哦，看课本这写的，这你自己看哈，他没有写出什么很重要的东西呢。再来42页翻过来，他这里有讲到八点啊，其中1、2、3啊，他说一个人工作室的理想位置是在住宅中央的东南西北，这不对啊。第二个，建议睡觉与工作不可协调的矛盾，工作室要和卧室彻底区分开来，这个也不是那么重要，这都不一定啊。第三个，根据事业的发展阶段，要在不同的方位工作，才能令事业受益。哦，它还有分创业时期、发展时期、守成时期，这不会准，这些都不会准啊。以八卦的特性来论的哈，这些都不会准。但是并不是说所有以八卦的特性来论都不会准的，像我们纳气，哦，像纳气也是以八卦特性来论的，哦，像那个就很准。那像这一种，哦，你在一个空间，在一个房子里面，你以中心点这样子，然后去划分成八等分的这一种。哦，去换成八等于这一种，这不会准。哦，这种不会准。那为什么不会准？哦，这个我在职业班有讲到了。哦，这边我们没有时间讲哈。再来第四点，他说工作室里的照明尽量采取天然光线，能开大窗的房间较好。这个当然也不一定哈，要考虑它是收旺气还是衰气。旺气的话，当然就是开越大越好，衰气的话那就尽量不要开啊，这个不一定说什么换位的窗户都越开开越大越好，不是这样子啊。其他这个你自己看啦啊，其他这个讲的还可以啊，第4、第5、第6、第7、第8这个都还可以啊。再来个人服务业办公室的风水，哦，这个你也是自己看哈，哦，这个要看哦，哦，这个，要看哦哈，哦。当然那个你都参考就好了，它叫摆精油什么什么，那其实跟风水比较没有关系啦，哦，那个你自己看就好了。